中不中？N.2029 沙发，N.2020 啊，True Resistance 是第二，小皮匠第三，鸡蛋灌饼第四，小川第五，啊，这谁再来啊？这啊是第六啊，我要看一下，啊，这回有声音了啊，鸡蛋灌饼。现在声音不错，我要吃水果，我要吃水果啊，我要吃水果啊。哎，我得去洗把手，洗个手，洗个手，收拾收拾。哎呀，战友们，我洗个脸啊，吃个杏。战友们，哎呀，这香港昨天让人太兴奋了。昨天晚上，哎，昨天下午就在这边这个屋里面啊，我和某个美国前政府官员啊，前政府官员。想脑袋不脑啊？还有叫班头女友的战友啊，永荣、Q 星、乒乓、战友郭、DMZ、All Star、雨城、木兰传奇。熟悉的房间，熟悉的配方，毛左啦，毛左啦！哎呀，我很少喝可乐，今天我喝喝可乐吧。超级玩家啊！昨天就在这个屋啊。他说：“你认为香港的7月1号上街会多少人啊？”啊。我说可能超过200万。李贝喜，共产党要清算了，共产党天天清算，清算了70年了，啊，这不稀罕啊，咱早就说了，然后他说不可能，啊，他说我们美国这块估计啊30万人，啊，共产党还有香港政府也30万人，我说不会低于50万，啊，而且我说我有80%的可能是超过百万。三个小拳头战友啊，然后昨天晚上我大家都知道，我也没怎么睡觉，我一直看着这共产党的烂招啊，就6月9号我说出来的啊，小心共产党啊，示弱啊，行，我先停停啊，然后开始制造麻烦了啊，栽赃陷害了啊，然后你搞暴动了。然后呢，就像对郭文贵一样，郭三秒这小子是性无能，最后又变成了郭强奸啊！就是香港一样，一开始学生啊说这人有问题，啊，这学生是抗议啊报名啊，一看你厉害了，变成郭强奸了，又然后马上就帮着香港变成和平抗议啊，变成了暴动啊，一样的啊，从郭三秒到郭强奸然后大家看到了吗？郭三邪。我的郭文贵就郭三邪，非常有代表作用。什么叫郭三邪呀？啊，谁沾谁倒霉，谁跟他好谁倒霉，啊，跟他就是倒霉，啊，就这意思。结果呢？啊，你看看香港这些事儿，现在是香港学生变成三邪了，谁沾谁自杀，谁沾谁倒霉，
都是暴民。反正啊，林郑月娥、郑若骅、李家超啊，卢伟聪没错，共产党更没错啊，永远是人家的错。你见过共产党啥时候承认错误？六四碾压天安门学生，他也说过错吗？没说过错。啊，文化大革命死那么多人，你见他说过错吗？没说过错。啊，现在只就是找你的错，从来不说自己有啥问题，这就是这叫伪光正。啊，有郭先生在，共产党做不到了。林郑又发布学生是暴力，我可以告诉战友们，我告诉战友们，共产党七十年来就没成过错，连苏联倒了，斯大林杀那么多人，他都不承认错啊！他们不仅是用群众斗群众。这个大家把这个词儿可真是理解错了，乍一听合理。现在是斗群众吗？是杀群众。黑社会都用上了，大家我原来说过视频，有的人不记得了。香港的黑社会是100%被公安部一局管的。不要忘了，当时公安局一局的一把手啊，公安部的部长叫陶四居，一把手叫林强，林强的亲表姐就叫曾佩，曾佩就嫁给了香港的有名的啊最大的黑社会老大，是不是向华强？啊，是。然后李小龙又死后，他的妻子也这个是谁？这个他也跟他在一起的，啊，就是他说出来的啊。黑社会也爱国，香港黑社会把这话当事儿了啊。黑社会也爱国，为什么？共产党认为咱是一家人嘛，我也是黑社会，我是带着有执照的黑社会，你是没执照的黑社会。白天我巡逻，晚上黑社会值班。啊，就这么简单，这叫黑白两道。当时大家不知道啊，中国官场上有两到三个人永远穿白裤子黑上衣。啊，大家去看一看当年啊，这最牛的。谁是穿白裤子黑上衣黑上衣，或者是黑上衣白上衣黑裤子，永远我们的公安部部长和公安部副部长几个人，包括当时一局的我们林强同志，经常这打扮。为啥叫黑白两道？当时梅艳芳被香港黑社会追杀，就是林强和向华强在北京把他们给保护起来了，天天梅艳芳唱歌。据林强说，他录了老多的歌了，平常都不唱的，但他很少唱自己的歌，都唱别人的歌。啊，后来另外一个黑社会也被枪毙了，也被整死了啊，威胁他们的。所以这叫黑白两道。所以说香港，你看这个从6月9号到现在玩什么？白道，大陆人民解放军，警察穿上香港警察衣服，然后去挑逗你。然后定你为暴民，啊，结果老百姓上街多了啊，我说一小部分是暴民，然后就政府不出面叫你作，拖死你，啊，到7月1号你不是要上街吗？啊，出来了，举旗到里边举去，然后准备好黑社会去砸立法会，啊，然后是散布谣言，啊，学生都跳楼了，他不说为啥跳楼，学生跳楼那孩子死的时候就是反送中。他不说，啊，在6月8号的时候，我和一个美国的一个群体组织，啊，我昨天下午才跟我说，他麦克斯真是太可怕了，你都说对了，我说过，我说香港会有很多人因此而自杀，而殉道，我说我在香港那么多年，香港人是宁死也不会跟随你共产党的，啊，这就像真的是。我在香港就当时他们请我去吃饭，所谓的就私人俱乐部啊，哎呀，这大陆那些官员，哎呀，公安的、警察的、法院的、驻港部队的，还有那些人，多次就人家香港的女孩来陪着你喝酒也唱歌，你别碰我啊，你碰我不行，誓死不从
啊，我从没见过真的一个就是人家唱卡拉 OK 的歌的人，或者是唱歌的人的女孩，就跟着这个大陆的官员，就跟着你摸着摸着腿就走了，不可能。香港人啊，真的是不一样，啊，是我们的好榜样。所以香港啊，只有跳楼的，海外名媛是有跑路的，没有跳楼的。你见六四之后，有一个人自杀吗？没自杀的，有流眼泪的，啊，有表达要自杀的，啊，然后都拿绿卡去了。你见几个人自杀了呀？没有。所以说，战友们，香港的事件，啊，绝对是让我们了解共产党、了解共产主义，啊，最佳的案例啊，最佳的案例。所以说，这个香港，当然我们不希望啊，不希望任何人自杀，我们心疼啊，都像自己的兄弟姐妹一样，也不希望学生挨打。但是世界很现实，啊，就像上次直播的时候啊，美国杰斐逊说的，民主之树是用血浇灌出来的，还要经常用血来浇灌，何况现在我们离这个树现在那么遥远。但是我们看到了这个不是希望，是看到了一个结果已经在那儿了。六月九号那天，大家看我视频，我说什么？香港是一个新的香港，香港从那天起再也不一样，没有任何人把香港再回到六月九号以前去，永远不可能。结果已经有了，香港说现在要通过啊逃犯法，继续香港特首由共产党来指定，然后香港警察变成大陆警察，就孙立军来领导，香港的律政司变成孙立军来指挥，啊，香港的保卫保安局归政法委管，归孙立军、孟建柱、王岐山管，那是永远不可能发生，只有两种结果：封掉香港，啊，还有叫香港造反。要不然永远会下去，啊，不可能再回到六月九号以前了，只能更好，不会更坏。香港的民主已经体现了，人类上没有比这个再民主的了。香港的民主法治已经体现了，现在自由和这个香港的按照基本法的独立啊，就差这一步之遥了。然后双普选，谁也挡不住。前天啊，就在这 K 街啊，就是隔壁的 K 街，我这太多，哎呀，我跟他们有个人讲起了 K 街，我的故事太多了。啥叫 K 街？我中国人把骗子叫老 K 啊，英文有句话也叫什么 K 什么，说就是个骗子街嘛，公关的嘛，是不是？都是一些骗子的啊。在这个 K 街发生很多故事，那么最近这几天有几个 K 街的人啊，希望跟我们法治基金合作，跟我合作啊，要开始啊，游说立更多的法，啊，保护香港的这些年轻的学生和民主民权运动，然后让香港必须落实双普选，必须独立调查六九事件、六幺二事件，啊，真的是让我很震惊。谈了半天，哎呀。谈了半天了，说得多少钱呢？我说你这多少钱啊？我这等着，我说这不是憋出个多大这个数出来呀、啊？还把吓个半死的，啊！我说我们就是想办法，请你公关展示证据，啊，展示证据，就是香港的学生是怎么被残害的？香港这个六月九号、六十二号是有大陆警察，啊，香港的律政司和香港的警察违法。啊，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逃犯法是怎么回事？是违反了基本法啊！啊，我们要做这一系列的啊，十几个，啊，最后给我报了个数啊，给我想象中差俩零啊，还真不多，还真不多啊！我当场就说了，我说如果你要是能，你这要是能又说啊，你别忽悠我，哎，是我在华盛顿，你说我要，你这敢一举手，我说一举手说我要上月亮，我要20万美元，马上一堆人就说我能。你说我想家里得到个月亮100万美元，我也能，
我说你别给我来这个啊，然后就什么按周费付钱，按小时付钱，我说你别给我来这个，我要结果费，结果费，游说成啊，依法游说成啊，我说这个是可以的，我们可以，我们帮助香港啊，法治基金啊，法治基金帮助游说，然后我们帮助战友们，我们帮助提供证据，香港战友帮助找证据嘛啊，哎呀兴奋。啊，人家就觉得手到擒来了这事儿，那为啥呀？就是看了香港这个香港人民的素质，和香港人民在这运动中的表现，啊，简直是，大家都就是摩拳擦掌了，觉得是近在咫尺，一定做到。所以我说我们要行动，行动，战友们，咱光发牢骚。再一个，我就看到最近还是有很多人，我不确定是不是咱战友啊，绝大多数人是指点江山。啊，都是这香港学生，哎呀，改个这么样啊，这么不对啊，这么不对啊，我判断，我太多指点江山了。说实在话，如果这个场面不改的话，我们就有了所谓的民主，我们有了所谓法治，我们也都是不懂得享受法治的民主。我们做啥了呀？咱干嘛要去指挥人家指点江山？太多人指挥江山了，你听到上面都是高人，都是高人。我不确定这是共产党的五毛啊、七毛啊，啊，还是什么人呢？太多人指点江山了啊！所以说我就觉得我闭嘴，我时刻提醒我自己，除了我能做的事儿之外，我闭嘴，啊。这个香港运动的黑手，我这老看我这手也不黑呀，班农的手比我手也不白呀，嗯，不挠。所以说战友们，这个文贵这个黑手也成为共产党转移的一个视线的办法，你可见王岐山、孟建柱、孙立军的级别有多高啊？你说有多，你能想想一个国家、一个政党、一个香港的一个750万人，香港弄了200万人上大街了，已经弄了两回了，都有人自杀了，你把我这责任推给郭文贵黑手，你得多大的礼物给我呀？你说美国要不给我政治庇护，不保护我，他保护谁呀？啊，这报道出来以后，所有的律师都说 Miles 啊，这个是天给你的大礼呀，啊，接下来的官司我就拿那个去就行了，已经是黑手了，我是香港幕后运动的黑手，那在西方是什么？最最干净的手，神手啊！我每天都得这么亲，我现在睡觉都这样睡觉，醒来就亲啊！现在我不仅脸这个好看，这手也好看，你咋弄啊？说实话，他们真说对了，我从小到大啊，所有的异性的啊。好朋友都说我的手好看，哎，经常被摸手。但是现在得到了共产党和香港政府的肯定，还是有点超出我的想象啊。啊，此黑手一字千金，在我的人生上，啊，郭文贵的黑手将成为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价值。说实在话，在香港运动败人家咱真不敢当，咱真没做啥。你那个梁先生我都忘了叫啥名了啊，梁颂恒啊，这个我知道有梁颂恒先生啊，尤慧珍女士，我从未跟他打过电话啊，从没跟他打过电话，从没通过话，也没视频过啊。你说那天就是大街上咱的战友，哎，咣叽就怼上了，就碰上了，跟我说话的时候，人家就是开始说，你看我这就激动啊，用这共产党的话说瞎喊啊，胡吹海访，瞎蒙，你就蒙上了，你咋办呢？我得看着这信息啊，我们美国的朋友来信息，哎呀，我得赶快直播完，马上要到了。所以说，战友们，结果连线视频。啊，说我是跟 CIA 合作，香港运动的幕后黑手，还值着钱，所以说人家那几个要我谈公关的，
要代理的法治基金要接下来要谈这些事儿，游说的，郭先生，你可别说啊，我们太相信你了，我们看了一堆的案子，你被骗的，你告人的，你都是付大钱呐，一个中国的一个2000万、20万的七八个，还有一个5000万美元的陈氏兄弟，还有美国被骗的100万美元，还有一个听说查出还有一个1000万美元，这个钱都太大的钱了。啊，你都说话算话呀，你要说你没钱我们不相信呢。啊，现在法治基金，你说你，我说我们法治基金没有那么多钱，很多钱我说我去借去给你都付得行，不信，我们看了香港报道了，啊，你拿几十亿美元啊，香港这个运动就是你了，你就是黑手，你要没你这几十亿美元就不成不了。哎呦，我说我真不是，我没这本事啊，我说我想做啊，但是人就不信呢，啊，所以说今天一大早上，你说一大束鲜花，啊，一大堆水果，啪叽给我发我手机上说，我给你订的鲜花，订的水果，我说你可千万别送来，第一我不会吃你的水果，你看我这是啊，由安保团队给的啊，还这是特定的啊，我说哎呦我的妈呀，这美国啥都大。你看这有多大啊，嗯，真好。我说你可千万别给我送，我不要啊，结果没送，给我留言说啥，说我在香港让我改变了对亚洲的看法，对中国人的看法，我在香港我看到了中国新一代年轻人啊，真是让我们太佩服了。然后就看到了说还有像你这样，这有点我受当不起，说像你这样的啊 billionaire， 我真不是 billionaire， 然后呢说你还能干这事儿，嗯，哎呀太多了。然后他说我回去后啊，我查了一下你说的5毛和7毛最近在网上，哎呦，他说这些你说的太对了，骂你的重复粘贴的就是说你是强奸犯，你是骗子，你没钱了，你是通缉犯，他几乎都这个。他说这在西方，在美国是不可思议的，你没有被任何这个审判，他们就这么说，那一定是假的嘛，郭先生太疯狂了。一高兴说，如果你觉得这个顾问啊贵，咱还打折，而且同意不是按小时算钱，按结果费算钱。哎呀，你说我这，你说这，你都没想到啊！当时我们细思小哥跟庄令红先生，在我们吃晚餐的时候，他现在不敢说的啊，不允许他说的。他听到我们一两小时对话，他都傻了。就像昨天我这个一两小时跟着牛叉的人对话，啊，他原来也是世界牛到牛的人了已经，啊，同意这个结果费，你想意味着啥？所以共产党在今天骂咱，把他给骂出劲儿来了。这就是美国的伟大，嗯，太伟大了，美国，太伟大了，美国，我真的是想说，这个美国太伟大了，啊，这个哥们给我讲英国普通法，给我真的讲了4个小时。白岩龙先生给我讲的，从路上到这5个小时，啊，我们路上塞车5个小时啊。然后呢，又给我讲几个小时讲英国普通法，我认真的听。什么叫英国普通法？为什么东西方有差异？中国4000年的历史，5000年历史也好，美国在几百年，西方赢了。说差距根本原因就是两个事儿，就是中国没有普通法。英国普通法，英国普通法的大陆普通法最厉害的，相信证据。
独立于这个审判，啊，还有这个陪审团制度，太严谨了。说那个设计给我讲了多少多少，说这里没有感情啊，也没有任何亲情在里面，就是正义啊，就是正义。就是这个不是一定是真相，但就给你在相对的比较下，它能给你一个公平的结果。啊，讲了很久。我说我很愿意听，我很愿意学，但他讲完以后，我花了10分钟给他讲了讲我对这个法律的理解和我的想法。那他傻眼了，他不好意思，我真不知道你知道那么多。我说我这是瞎蒙瞎忽悠啊，但是我特别享受这个过程啊。如果是没有真心让中国人真的拥有法治的人，你觉得这是灾难。我告诉大家，如果你没有真的是长2到3个脑袋，你有足够的闲钱，你有超出常人的耐心，你千万别告任何人，你也别被告啊。在英式法律里面，特别是普通法里边，任何人，我告诉你大家，你去看一看去，能把官司打得完的没几个啊，特别是这种民事纠纷，那基本不可能。大家一定要了解，因为他这些程序和这些要求啊太重要了。这是为什么我发自内心的我感激一切让我经历的一切的经历，因为我在学习美国的法律，我深深的体验英式普通法的厉害和它的精髓。否则那说话，这你觉得法治基金，我是个最大的捐助者，我支持中国被陷害的人，而中国有法治基金，我郭文贵竟然从来不知道什么叫英式普通法，啊，我让中国人要有法治，我竟然没上过庭。我没见过陪审团，你不觉得这是太荒谬了吗？我昨天我问他，我说你觉得我这样的人，我现在让中国人相信我啊，说我能让中国带来法治啊，带来自由，带来民主啊，然后呢我无法向这人证明我是不是强奸犯，我是不是应该被通缉，我是不是骗子，我是不是黑社会，我是不是洗黑钱，我是不是绑架者啊，我太多了，这是罪行啊，包括什么诽谤等等的啊，我竟然也没上过庭，我也没有这个什么，我说我不是神经病吗，我不是骗子吗。从小到大啊，我说啥话的时候，我爹老在旁边说句话，儿子你要没有吃过猪肉，你可千万别告诉人家猪肉这啥滋味啊，没有吃过苹果，别告诉人家苹果是酸是甜的。哎，从小到大深刻影响我，所以我被我爹给这从小到大影响的嘛，说啥话的我就觉得哎呀，就我爹就说话就来了。因为我是过继给我大伯的嘛，我大伯一个人过，他自己做饭啊，所以说每次都我大伯把饭放在那儿啊，还得念叨几句，他是个男人嘛，他做饭啊。我大伯特别特别高啊，比我父亲还高很多，我父亲大概将近1.86米左右，我大伯比他还高一些。他做饭他就一个人也没孩子，所以说都很规矩，按照中国传统的规矩他盛上饭。我大家我过去讲过，有一次我端起了饭先吃，一下扣我脑袋上去了，粉条啊什么白菜露了我的一脖子，烫坏我了，极为严厉。他也老给我讲一句话啊，我一说啥话的时候，他问我，他就瞪着眼睛就看着我说，啊，他老叫我这个小来啊，小来，啊，你佛啥的时候，你先想想啊，侄侄啊，果果打闹啊，果果打闹啊，你佛的事你见过不啊，啊，你见过这事吗？老师让我见过，这你见过吗？啊，有时候我说我见了，啊，你见了，人家说的是仨。你可千万不能说3.5个小时来 啊！我说我是，所以说这西方中国叫吹牛叉啊，西方叫big talk， 所以你不能乱讲话啊，不能乱讲话，
现在我发现这在西方这是法治的基础，你敢胡乱讲吧，你没见过你瞪眼胡说啊，你瞪眼胡说前你可以声明说这事儿啊，我觉得啊，我可能这是可以的啊。就像昨天那个咱们这位美国朋友跟我说，他说我告诉你 Miles， 在美国任何大街上只要是你是一个什么什么人的时候，人家就可以竖大拇指骂你那个，而且是合法的。我们成天被人骂的多难听，他说但是有些事儿是不可以的，比如说你见过俩你说仨，你见过你没见过俩你就说了三十，那是不行的。再一个就是我爹说你要没有见过，你没有吃过猪肉，别告诉人家猪肉有多香啊！所以我现在我必须要亲身尝尝猪肉的啥感觉，我就要给刀削面啊，刀削面战友，我团队战友说，法治是怎么回事？就像香港的战友啊，他们用香港话问我说，我说我真的抱歉啊，我真的不懂。有些我觉得懂是我猜的，你可千万别相信我给你的回复就是正确的。真的香港话有时候我觉得我听香港话的懂得还没有英文懂得多呢。我说我英文很烂，粤语更烂啊，普通话还差不多，我说我没什么文化啊，你们要多理解。我经常这重申，你可以问问所有的香港朋友啊。嗯，好吃。我今天吃俩香蕉了，我就不吃晚饭了。抱歉，抱歉。所以说，亲爱的战友们，香港的这个事儿当中，让我们看到，只有行动。只有你敢于面对，这不是买卖，没有权衡，没有得失，更不可能妥协。过两天我再讲讲今天一天发生的事情，大家会非常愿意听。大家准备好，我要几个小时时间，我要坐在啊船上也好，还是坐在办公室也好，我喝着酒，哎，不喝酒，不是不能喝酒，喝着茶，抽着雪茄也可能啊，跟大家一起讲讲今天的每个细节。我希望我亲身经历的事情，用我在视频上的直播，没经过任何剪辑的，留在这世界上。未来让中国人追求法治的人知道，曾经有一个郭文贵被号称 billionaire 的人，一个百亿富豪的人，在美国啊，在法庭上，在美国任何一个事情是怎么表现的，说的什么，每个字儿和每个现场的细节我都要说出来，因为他对我们中国人意义太大了，特别是中国的所谓的司法高官们，我不相信任何人经历过这种亲身经历的事儿。我是亲身经历的事实，这就像我爆料一样，我有资格说。啊，还有我们的绝对的战友，啊，曲水台可以作证啊，曲水台，我们伟大的女战友，真的是大美女啊！我今天我看到我们的战友，我真的是兴奋，就是我们这战友真是。有气质，善良，真的是非常非常棒，我以你们为豪。所以我将把我这些亲身经历的事情和香港未来，我跟香港的很多事情不用他们说啊，到底是黑手啊黄手啊白手啊，我要给大家说说啊，我要把我这手放在放大镜前，可以让你们百倍的去看到底是什么手。只要共产党一张嘴，我就知道他想干啥，他一撅什么屁股我就知道想拉什么屎。六月九号我当时的直播视频当中，我当时就说会发生什么事情，当时细思小哥旧庄班农先生可以作证
啊，有视频作证，今天几乎是一样的。然后我说为什么法治基金啊，就像昨天下午一个战友捐了是$80,000，$80,000的战友啊，用英文留的言，他告诉我说，郭先生，你让我捐款的最重要的原因就是我知道你讲的都是真的，还有个你敢于面对，就凭你这个勇气面对和真的，我要一直捐下去。还有一个战友是第五次捐款了，每次都捐9,900多，因为他要扣掉跟$10,000，扣掉这个汇款费9,900多吧。他给我这个说留言说，郭先生，到现在为止法治基金所有的钱和账都是公开的，而且是由美国的管理者和美国的运行者和美国的律师，上一周开了一个董事会，他们开董事会其中上了几个节目，我当时是班顿先生，好像是和这个 Sara 和路德先生吧，是 Sara 和 Sara啊，木兰他们竟然没过，我不知道。后来班顿先生问我，你知道不知道？我说我真不知道。啊，没过那当然就没过，就不知道。啊。啊，这位朋友说，这位战友说，就是你让我看到了法治基金所有的透明，而且我保证大家，任何一分捐款不允许用到个人享受和生活上。我明天会和某国派来的代表就在这屋见面，关于法治基金啊一系列的重大事项啊，这个国家刚刚在 G20 回去啊，刚刚拒绝了啊和习主席的见面，最后是因为晚到人家走了。这位战友的留言说，他知道，他有渠道知道我们在干嘛。啊，昨天我就这个合作的问题，我用了最简单的时间告诉他我们要做啥。我给他数了$2,100,000。啊，哎呦，他们都愣了。然后我告诉了一个新中国。然后我告诉共产党为什么一定会被消灭，就是一个一定，$2,100,000，一个新中国，一个一定，就是这个共产党啊。最后告诉他$22,000,000，$2,000,000,000，这哥们傻了，拿手机查查数数，我说你数数啊，我说我所有以上说的话，目前我知道只有我一个人可以拿出一个天文数字的钱，我借的钱压在你账号里边先做担保。法治基金作为一个全面运行者，把这笔钱先放一阵儿，咱再说签合同啊。你要是把我们这些战友，把这些中国的年轻人，香港、台湾、西藏、新疆的年轻人，你只要能达到这个条件，我先做给你看啊。我不是说我拿个这个纸刀说我要自焚呐，什么砍狗的，我说我会当着你面看，我先让你看到，你闻到味道，你摸到是真的，咱往下进行。我不想跟你长篇大论在这块勾兑呀、啊、谈什么的，我太累，我也不想。你就说你能不能做到，你也甭给我那么多条件。你们的所有的缺点都是我们的能给弥补的，我们有的优点全人类只有我们有，只有中国人有。我们就是你们的未来啊，当然上天给你们的东西全人类最好的最美的，你们都糟蹋了，都毁掉了，我们可以完全尊重上帝的给予，珍惜这个礼物，我们会珍惜下去。我就讲那么简单，大家能想象那种感觉吗？那种感觉啊，我自以为啊，
就像香港的一几个战友一样，我说你认真的听我一个字儿一个句儿的跟你说，你听懂了，你给我重复一遍，我麻烦你。你要是怎么样？结果我就用最短的话告诉他我的想法。哦，他们懂了，香港人说懂了，我懂了。我说咱也来个共产党的招，叫三项基本原则。第一条，绝对不能有暴力。啊，不能有暴力。第二条，暴力和犯法两回事啊，犯罪和犯法的，咱不想具体。第二条，任何人绝对不要去有任何违法和伤害他人和财物的事情。第三条，所有的人要记住，你在这个运动当中，你不图任何官职，没有任何利益，你能告诉我这三能做到吗？全听懂了，那就是我们可以称为战友。其他人我可以说帮助，你是战友。咱战友说战友的话，就这么简单呢，不用那么多废话呀，不像什么民运呐、啊，我那些什么教授啊，坐那一讲讲一两个小时，他说你问问他自己做过啥事，一样没做过。他连猪屎都没吃过，他告诉你猪肉怎么吃，猪血肠怎么吃，猪头肉怎么吃，猪屁股怎么吃，猪尾巴怎么吃。他这一生中都没有见过猪，他也没有吃过猪肉，他能把事说明白吗？所以他就像那个杀猪的，没杀过猪，把杀猪刀子捅了猪屁股里面那种。真正干事的人，像我们是从零开始的人，我们知道该怎么把事情最快的真正的落实到实位。就像这法治基金一样，战友们看到了，我到现在为止没见一个跟中国有关的慈善的公益的基金有这么多人，有这么多律师，有这么多美国人参与，我没见过一个。啊，这里边除了有这两个基金里边有这个四到五个这个中国的咱们战友是作为董事之外，全部是美国人。现在这俩基金要想参与这俩基金里边当董事当顾问的，可以，你们可以问问班同学，卡尔巴斯先生有多少人，我们可以用千来计，不是用百来计。我从不相信在西方有任何一个对跟中国人正义和利益没关的，是和正义有关的，而中国人有未来的基金，外国人自己说我来给你当顾问当董事的。啊，这就是昨天另外的事儿。啊，这么多大人物给我说了半天，让我接受他们一个意见，我说对不起，我非常感激你让我兄弟，我不能接受你的意见，接受你我就不叫郭文贵了，你就找错朋友了。你这个人也不可能给中国人带来一个真正所谓法治和自由。我从来不在乎什么战神，我也不是，但是我在乎的是什么？我在乎的是我的良知。啊，共产党在过去一年风靡的学王阳明，知行合一，致良知。现在不说了，你在香港大街上能看到知行合一吗？你在香港大家能看到致良知吗？啊，致良知是我认为王阳明里边最核心的价值观。王阳明啊，阳明学啊，还有真的是他的这个所有的哲学的核心。更我们就别说什么这多伟大的事了，又是佛又是菩萨，那都是扯大发了，都是啊。咱就说一个人吃良知，三个小拳头，你给我一个拳头，你真不够意思，你太小气了。这个战友这一看是某个地方来的，嗯，真是啊，沉默的小哥。所以说，战友们，我们从香港的运动，我们真正的看到了中国人能做得非常好。我们追求中国的法治度，哎，这么多小拳头，这还差不多，够意思啊，够意思。这我这以为这是
郭宝胜他爹来了呢，这家伙那么小气啊，现在看来不是，这是郭宝胜他爷爷啊，蚂蚁斗士啊，小百合学阳明心学，三学，哎呀这么多，不好意思了啊，不好意思了，小拳头啊，这人都不好意思了啊，你只是郭宝胜老爷爷了啊。所以说亲爱的战友们，中国人战，哎，咱们郭叔战士，咱们战友们一定要相信啊，一定要相信。刚才我说郭宝胜爷是什么意思，就郭宝胜很小气，他骗人，郭宝胜爷爷不骗人，我是这意思啊。所以说亲爱的战友们啊，大家要去香港，我说不好意思笑了啊，亲爱的战友们，太可爱了，跟你们聊天真是太舒服了啊，我太幸福了，有你们战友们我太幸福了。所以说战友们啊，这个香港不仅让我们看到了中国人完全可以拥有一个法治独立的社会，而且我们的创造更加的更高尚的文明，再加上中国被共产党摧毁的几千年文明的结合啊，那就是对人类文明最大的贡献啊。好吧，亲爱的战友们，我今天的直播咱就到这儿了啊，现在说着说着已经快一个小时了，你说这真是，哎，长嘴。好了战友们啊，今天的直播就到此为止，现在为14亿中国人民和香港人民、台湾人民、新疆人民、西藏人民和全世界人民啊共同祈福。阿弥陀佛啊，哎呀，我们的旧装呢，我这就不往上传了，我得马上见人家了，旧装往上传吧啊。旧装同志那天的直播呀，真的这是一个必然过程，一个人忙活啊，我们的翻译奶的时候，哎呦，你可不能让一人忙活，太很失败，很乱，很糟糕，但是千万这不是庄先生的错，郭文贵的错，他一个几个人的活让一个人干本身就是错的啊，这不是小马拉大车了，是一马拉仨车，你这一个马拉三个车，他能不乱套吗？这就叫乱套啊。所以说这跟旧庄没半毛关系，是郭文贵的错，是我们这个郭媒体的错，希望大家千万不要责备旧庄啊，旧庄做得非常非常好了，谢谢战友们。